户政事务所的冷气开得很强，强到让李靖想起30年前他和黄志明刚创业时，那间连冷气都装不起的小办公室。在这里签名，承办人员的声音公式化，像在念一串数字。李靖拿起笔，工整地签下自己的名字，李靖，一笔一画，跟他记了30年的账本一样清晰。旁边的黄志明早就签好了，不耐烦地用钢笔敲着桌面：“快点，我跟安娜还赶着要去机场。”他说话的时候，连看都莫看李靖一眼。60几岁的男人，染得一头不自然的黑发，穿着粉红色 polo 衫，整个人散发着一股急于摆脱“老”这个字的焦虑。李靖莫说话，慢慢地签完最后一笔。承办人员接过文件，啪一声盖章。就这么一声，30年的婚姻结束了。黄志明站起身，拿起手机就往外走，边走边对着电话那头笑：“安娜，都办好了，你在车上等我，我们直接去机场，私人飞机不等人啊。”他就这样走了，没有回头看一眼。李靖坐在椅子上，看着眼前那份离婚协议书，他想起上个月黄志明说要离婚时的理由：“阿静，我不是不爱你，是我们已经不适合了。安娜能给我快乐，你懂吗？”60几岁的男人说起这种话，居然一点都不脸红。李靖慢慢地收拾证件，对承办人员点点头，起身离开。户政事务所门外，11月的风有些凉。他没有立刻回家，而是在路边的便利商店买了一瓶矿泉水，然后走到附近的公园，坐在他每天早上打太极拳的那棵榕树下。他拿出手机，拨了一个号码：“陈经理吗？我是李静。”电话那头的声音很恭敬：“李小姐您好，请问有什么吩咐？”“我要挂失几张信用卡。”“好的，请问是您个人的卡吗？”李静看着远处，声音平静得像在说：“今天天气不错。”“不是，是黄志明名下所有黑卡的附属卡，一共8张。”电话那头顿了一下：“8张全部？”“对，8张全部。”李静拧开矿泉水，喝了一口。“还有，我记得私人飞机那趟行程是用黑卡预授权的，对吗？”“是的，是用黄志明先生持有的黑卡办理的预授权。麻烦你取消那笔预授权。”陈经理的声音有些犹豫：“李小姐，您确定吗？”这样一来，黄先生我很确定。”李静打断他，语气温和，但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。“陈经理，这30年来，所有账都是我管的。信托基金的设立，公司的财务规划，还有那8张黑卡的主卡，哪一项不是挂在我的名下？”电话那头沉默了。黄志明一直以为那些钱是他的，但你知道，我也知道。李静把矿泉水的盖子慢慢旋紧，真正的主卡持有人是我。“我明白了，李小姐，我立刻处理。”“谢谢你，陈经理。处理完后，麻烦传个讯息给我确认。”“好的，李小姐。”“您的下一步打算怎么做？”李静看着公园里几只在草地觅食的麻雀，轻轻地说：“回家泡杯好茶，然后好好睡个午觉。”他挂上电话。与此同时，桃园机场的私人飞机停机坪，黄志明搂着林安娜，站在一架白色私人飞机前面，得意得像个刚得到新玩具的小孩。“爹地制这飞机好漂亮，人家第一次坐私人飞机耶。”林安娜穿着一身桃红色紧身连身裙，手里提着一个爱马仕百金包，墨镜大到遮住半张脸。以后想做几次就做几次。黄志明哈哈大笑，在安娜脸上亲了一下。“我早就想带你出国玩了，要不是为了等那个老女人签字，我们早就该出发了。”她终于签了。从今以后我自由了。黄志明拉着安娜的手走上飞机。“这趟去日本，
我安排了最顶级的温泉旅馆，最贵的怀石料理，要让你好好享受。爹地最好了。两人嘻嘻哈哈地上了飞机。机舱内部装潢的金碧辉煌，真皮座椅、水晶吊灯、高级音响，还有冰桶里已经准备好的香槟。黄先生，欢迎登机。预计飞行时间3小时，抵达后会有专车接送您到旅馆。空服员微笑着递上热毛巾。很好，很好，先开一瓶香槟，我们要庆祝。黄志明大手一挥，当然，马上为您准备。安娜立刻拿出手机，开始疯狂自拍。爹地，你坐这边，我要拍你拿香槟的样子。好好好，拍多一点，发到 IG 上面，让你那些朋友看看什么叫真正的享受人生。香槟啵一声打开，金黄色的液体倒入水晶杯。干杯！庆祝我恢复单身，庆祝我跟安娜展开新的人生。黄志明举杯，一脸志得意满。干杯，爹地！人家买了新泳衣，到了日本，我们一起去泡温泉。泡？当然泡。这趟旅行你想买什么就买，不用客气。我黄志什么没有，钱最多。空服员在旁微笑服务，但眼神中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鄙夷。飞机在跑道上滑行，引擎轰鸣声中冲上蓝天。黄志明看着窗外逐渐变小的城市，心中涌起一股畅快。他终于摆脱那个总是提醒他别乱花钱的女人，摆脱那个老是说他血压太高，酒少喝一点的女人，摆脱那个陪他吃苦30年，却让他觉得沉重的像块石头的女人。从现在开始，他的人生只有享乐。爹地，人家肚子饿了。饿了？来来来，我们看看机上有什么好料。黄志明转头对空服员说：“小姐，把你们最贵的餐点拿出来。”黄先生，机上备有和牛套餐跟龙虾套餐，您想选择哪一种？都来。还有，再开一瓶你们最好的红酒。我要配和牛。好的，请稍后。安娜开心地拍手，爹地对我最好了，比那个老女人好1000万倍。那当然，那个女人只会管我，哪里比得上你这么贴心可爱。你看看她，60岁了还穿的那么素，一点都不懂得打扮，带她出门我都嫌丢脸。60岁，天啊，比我妈还老爷。爹地，你怎么受得了？所以我才要离婚啊，不然留着干嘛？当古董供起来吗？两人放声大笑。飞机平稳地飞行在云层之上，窗外是一片蔚蓝的天。2个小时后，飞机接近日本领空。安娜吃饱喝足，靠在黄志明肩上撒娇：“爹地，我们到了日本，先去逛免税店好不好？人家想买一个新包包。”“买，当然买。等一下下飞机，你看到什么喜欢的，全部刷卡买下来。”“真的？那人家不客气了哦。”“客气什么？我的钱就是你。”突然，机舱内的电话响了。空服员接起电话，表情微微一变，随即低声说了几句。“怎么了？”黄志明问道。“没什么，黄先生，只是一些例行确认。”空服员微笑，但刚才那瞬间的表情变化还是被黄志明捕捉到了。他皱了皱眉，但莫多想，继续跟安娜说笑。飞机开始降低高度，窗外已经可以看见日本的陆地。“各位旅客，我们即将降落，请收拾好随身物品，感谢您的搭乘。”落地后，飞机平稳地滑行到私人飞机专用停机坪。“爹地，到了，快点，人家要去逛免税店。走，买。”两人兴冲冲地走下飞机，直奔航站楼的精品免税店。安娜像饿虎扑羊一样冲进第一家店，不到5分钟就挑了一个限量版香奈儿包跟一整套保养品。“这个，还有这个。”
全部包起来。好的，小姐。总共是280万日元。专柜小姐微笑着。安娜转头对黄志明撒娇：“爹地。”黄志明豪气地从皮夹里抽出那张黑色信用卡，递过去。刷卡。店员恭敬地接过卡片，刷了一下，机器发出哔一声。店员的脸色微微一变，又刷了一次。哔。黄先生，这张卡被拒绝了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黄志明愣住。我再试一次。B， 交易失败。黄志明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。安娜眨着大眼睛，还搞不清楚状况。爹地，会不会是卡没开通？你换一张啊。对，大概是卡片问题。黄志明连忙掏出皮夹，里面7、8张黑卡一字排开。来，是这张。店员接过第2张黑卡。B， 拒绝。这张。B， 拒绝。再是这张。B， 拒绝。店里一片死寂。黄志明额头开始冒汗，手也开始发抖。他手里捏着那叠黑到发亮的信用卡，却连一个280万日元的包包都付不出来。不可能的，这些卡怎么可能？安娜的脸色也变了。爹地，你在开玩笑吧？你不是说你最不缺的就是钱吗？就在这时，黄志明的手机响了，他颤抖着接起来。电话那头传来机长平静的声音：“黄先生，我们刚收到银行通知，您本次飞行的预授权已被取消。为确保付款，请您立即结清飞行费用，总共是450万日元。”黄志明握着电话的手忽然间失去了所有力气。窗外，日本的阳光很灿烂，但站在免税店里的他却觉得全身冰冷，像极了今天早上李靖签完名后看他的那一眼。本章预计字数2000字。黄志明握着手机，愣在免税店里。机长的声音还在耳边回荡：“黄先生，450万日元，请问您要如何支付？”他说不出话来。安娜站在一旁，手里还抱着那个香奈儿包包，脸上的表情从困惑变成了不耐烦。爹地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人家要这个包了。等一下，黄志明对着电话吼了一声，然后压低声音对机长说：“你先等等，我打个电话。”挂掉电话，他立刻拨给自己的秘书：“喂，你马上给我查，为什么我的卡全部不能用？”秘书在那头慌慌张张地查了半天，回复道：“董事长，银行那边说，您的8张黑卡副卡今天下午全部被主卡持有人挂失了。”什么主卡持有人？我就是主卡持有人。懂。市场，根据银行资料，您名下这8张黑卡全部是李静女士持有的主卡所核发的附属卡，所以黄志明整个人像被雷打到一样。他想起30年前公司刚成立的时候，李静跟他说：“志明，我娘家那边有笔钱，我来申请信用卡，帮你办副卡，你专心冲事业，账单我来处理。”那时候他还握着他的手，感动得眼眶泛红。30年来，他换过无数张卡，但从来没想过这些卡的主人是谁。因为李静总是默默地处理所有账单，让他无后顾之忧。他甚至忘了，他连一张自己名下的信用卡都没有。那我户头里的钱呢？黄志明声音开始发抖。董事长，公司户头今天下午也被冻结了。银行说是信托基金管理人提出的异议，要重新审核资金流向。黄志明腿一软，差点跌坐在地上。安娜见状，终于意识到事情不妙了。她把香奈儿包包放回柜台，走到黄志明身边：“爹地，发生什么事了？”没事。什么没事？你不是说要带我来日本庆祝吗？现在连一个包包都买不起。
安娜的声音变得尖锐起来。柜台小姐尴尬地站在原地，手里还捏着那叠被拒绝的黑卡。小姐，这些卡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安娜挥挥手，转头瞪着黄志明。所以现在怎么办？我们要怎么回去？黄志明还没开口，手机又响了。是机长。黄先生，很抱歉打扰您，但我们必须在2小时内收到款项，否则依规定，我必须通报公司，并请求日本航空管理局协助处理。届时可能会有法律问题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处理。黄志明挂掉电话，额头的汗一颗一颗滴下来。他开始翻手机通讯录，打给生意伙伴老陈。老陈，帮我一个忙，先汇500万日元过来，我人在日本。哎呦，黄董，不好意思了，我刚好也在周转，手上没现金啊。对了，我听人家说你离婚了，怎么这么突然？黄志明脸色一沉，挂掉电话，打给另一个朋友阿发。阿发，我有急事。黄董，你不是带小女朋友出国玩了吗？怎么有空打给我？阿发的语气里带着一丝幸灾乐祸。我需要周转一下。哎，你黄董家大业大，还需要跟我周转？不要开玩笑了啦，我这边还有事，先挂了。喂，通话中断，黄志明的手指开始发抖。他忽然明白了，这些朋友都是冲着他的钱、他的地位来的。现在消息传得这么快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离婚了，都在看好戏，没有人会帮他。安娜双手抱胸，冷冷地看着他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被困在日本了？安娜，你听我说。我不要听。安娜的声音拉高8度。你当初怎么说的？你说你老婆是个没用的女人，你说你要娶我，你说你的钱这辈子都花不完。免税店里的其他客人开始窃窃私语。黄志明脸上一阵红一阵白。结果呢？连280万日元都拿不出来。你比我前男友还不如。安娜，你小声一点。为什么要小声？怕丢脸。你有想过我有多丢脸吗？我朋友都知道我跟你出国了，我 IG 都发出去了。现在怎么办？你要我怎么做人？安娜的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，但脸上满是愤怒和失望。她拿出手机，开始对着荧幕打字。你在做什么？跟我姐妹说我遇到诈骗了。60几岁的老男人说自己有钱，结果连一张卡都刷不过。你不要乱说话。黄志明伸手要抢他的手机，安娜一个闪身躲开。你不要碰我。就在这时，机长带着2名机场地勤人员走了过来。黄先生，我们需要请您回到飞机上处理付款事宜。机长的语气依然客气，但眼神已经不再尊敬。黄志明看着周围的人，看着安娜冷漠的表情，看着机长公事公办的态度。他忽然想起今天早上，户政事务所里，李静签完名后，抬头看了他一眼。那一眼平静得像一潭死水，没有任何恨意，没有任何留恋，只有一种让他从骨子里发冷的东西。他现在才明白，那是什么？那是李静在说：你以为你是谁？你的一切都是我给的，没有我，你什么都做不了。而现在，我收回来了。黄志明的手无力地垂下，机长做了一个请的手势。黄先生，这边请。安娜站在原地，动也不动。安娜，走了。我不走。安娜冷冷地说，我不要跟一个骗子搭同一班飞机。我自己买机票回台湾。跟你，完了。安娜说完，转身就走。高跟鞋踩在机场光滑的地板上，发出清脆的扣扣声，每一声都像踩在黄志明的心上。
他看着那个年轻的背影走远，想追上去，却发现自己连追的勇气都没有，因为他口袋里连一张可以用的钞票都没有。机长轻咳一声：“黄先生，请。”黄志明转过身，跟着机长走回停机坪。阳光很亮，他的影子被拉得很长，看起来像一个泄了气的皮球。走上飞机的时候，他回头看了一眼日本湛蓝的天空。那架他引以为傲的私人飞机，现在真的变成了一座监狱，一座他为自己打造的华丽的监狱。而在千里之外的台北，李静正在家里泡茶，茶叶是今年的春茶，清香扑鼻。他端起茶杯，轻轻啜了一口。手机荧幕上，银行 App 显示8张副卡挂失完成，账户冻结申请已送出，飞行预授权已取消。他把手机放下，拿起钢笔，在一本老旧的账本上慢慢地写下一行字：9月15日，晴。30年账务，今日结清。笔尖划过纸面的声音，轻柔而笃定，像一声迟来的叹息，也像一种终于到来的自由。本章预计字数2000字。飞机上的冷气开得很强，强到黄志明打了个寒战。他坐在皮椅上，面前放着一杯已经凉掉的咖啡。机长的态度依然客气，但那客气里多了一层距离，一种公事公办，不带任何尊敬的距离。黄先生，目前费用总计450万日元。机长翻阅着平板电脑，语气平稳地像在报告天气，包含来回飞行费用、停机费、机组人员加班费，以及日本机场这边的行政处理费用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黄志明不耐烦地挥挥手，他解开领带，松了2颗扣子，额头上全是冷汗，跟他嘴里的硬气完全对不上。我回去就处理，又不是不给钱。黄先生，机长抬起头，眼神冷静的让人心里发毛。我们公司规定，这种情况必须先结清费用，才能起飞。你……黄志明想拍桌子，但他发现自己的手在抖，连拍桌子的力气都没有。我黄志明几十年的商誉，会骗你这几百万日元吗？他试着拿出以前那副大老板的气势，但声音在发抖，连他自己都听得出来。机长没有回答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。那种看，不是下属看老板的尊敬，不是服务业看客户的讨好，而是一个人在看另一个出了状况的人，带着某种说不出的礼貌的可怜。这个眼神比任何一句话都更刺痛黄志明。他低下头，拿出手机，荧幕上几十通未接来电，都是他打给以前那些老朋友的记录。老陈没接，阿发没接，王文斌，那个每次酒桌上都拍胸脯说兄弟一句话绝对挺到底的王董，响了3声。黄志明心头一喜，喂，文斌啊，志明哥。王文斌的声音压得很低，语气很急。我老婆在旁边，长话短说。那个，我在日本有点状况，你方便先帮我垫一笔吗？志明哥，王文斌打断他，语气变得更快了。李静姐今天早上打电话给我老婆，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下。抱歉，这个忙我真的帮不了。等等。还有，王文斌的声音变得很冷，以后不要再打来。我们家跟李静姐那边还有生意要往来。不是，文斌。通话中断。嘟嘟嘟，那3声忙音像3根针，一根一根扎进黄志明的心里。他握着手机的手滑了下来，瘫在座椅上。窗外，日本的天空还是那么蓝，蓝得很刺眼。蓝的让他想起30年前，他第一次见到李静时，他身上那件淡蓝色的棉布洋装。那时候他还是个穷小子，骑着一台破旧的摩托车，载着他去淡水看夕阳。
摩托车在半路抛锚，他尴尬得满头大汗。李静只是笑着说：“慢慢来，我等你。30年了。”他把最好的30年给了他，帮他管账，帮他应酬，帮他周转资金，帮他安抚员工，帮他照顾年迈的父母。他是他的会计、秘书、保姆、合作伙伴。可是他呢？他给了他什么？一纸离婚协议书，和一句夫妻一场，好聚好散。黄志明把脸埋进手掌里，肩膀开始轻轻颤抖。不是因为生气，是因为他终于开始明白这30年来他到底拥有过什么，又失去了什么。机长的声音从旁边传来，打断了他的思绪。黄先生，公司总部那边传来讯息。黄志明抬起头，眼睛布满血丝。什么讯息？机长的表情变得有些微妙，犹豫了一下，才把平板电脑递过来。这是您公司的股权结构图。黄志明接过来，眯着眼看。他老花眼，平常都要戴眼镜，但眼镜在刚才跟安娜拉扯的时候，不知道掉到哪里去了。他吃力地辨认着荧幕上的字：黄氏企业股份有限公司，持股比例：黄志明30%，李静51%。他瞪大眼睛，血丝像裂开的冰纹。这不可能。根据我们的查证，机长的声音依然平稳，但在黄志明耳朵里，每一个字都像丧钟。李静女士是黄氏企业的最大股东，具有公司实际控制权。另外，李先生，也就是您前妻的弟弟，是公司的财务长，刚发了一封正式邮件给所有往来银行。什么邮件？由于股权结构重大变动，暂停所有公司账户的非公务性支出，等待董事会重新授权。黄志明的手彻底松开了，平板摔在地上，荧幕裂成蛛网纹。他忽然笑了起来，笑得很大声，笑得眼泪都流出来。笑声在机舱里回荡，像一只被困住的野兽。原来那8张黑卡都是李静的副卡，原来那间公司最大的股东也是李静，原来这些年来他开的每一张支票，挥霍的每一笔钱，用来装阔的每一分资本，都是李静的名字在背后撑住。他以为自己是黄董事长，他以为自己功成名就，白手起家，他以为安娜爱的是他的成熟稳重，他以为那班老朋友是冲着他的面子。全是假的，全是李静给的。而现在他收回去了，收回的前前净净，彻彻底底，连1毛钱都没有留给他。黄先生，机长捡起地上的平板，语气依然客气。目前的情况是这样，我们必须等费用结清才能起飞。公司那边也通报了日本航空管理局，如果超过24小时没有付款，可能会涉及商业纠纷的法律程序。法律程序。黄志明喃喃重复着这4个字。他想起今早离婚时，李静签完名，抬头看他的那个眼神，那一眼平静得像一潭死水，没有任何恨意，没有任何留恋，只有一种让他从骨子里发冷的东西。他现在才明白，那是一种告别，跟他用30年青春付出的一切做一个彻底的告别。机长站直身体，微微鞠了一躬。黄先生，我先回驾驶舱准备，如果可以起飞了，我再通知您。说完，他转身离开。机舱门轻轻关上，宽敞的机舱里只剩下黄志明一个人。他瘫在座椅上，看着窗外一动不动的云。这架他引以为傲的私人飞机，真的变成了一座监狱，一座华丽的、冰冷的、没有尽头的监狱。而在千里之外的台北，夕阳刚刚落尽，李静慢慢睁开眼睛。她盘腿坐在公园的老榕树下，刚打完一套太极拳。微风吹过来，带着傍晚特有的凉爽，树叶沙沙作响，
像在跟他说话。他站起身，拿起放在旁边的保温瓶，喝了口水。手机响了一声，是弟弟传来的讯息：姐，所有手续都办好了，银行、股权、信托基金全部照你说的处理。那个王八蛋现在卡在日本，听说连飞机都飞不回来。后面加了一个拍桌大笑的表情符号。李靖莫有笑，他只是回了一句：知道了，辛苦了。然后把手机收进包包里，沿着公园的小路慢慢走回家。路灯一盏一盏亮起来，把他的影子拉得很长，很稳。走到家门口的时候，他看见信箱里插着一封信，打开来看，是户政事务所寄来的，上面写着离婚登记办理完成通知。李靖握着那张纸，站在门口，站了很久。夜风吹动他鬓边的白发，他想起30年前那个骑着破摩托车的少年，载着他去淡水看夕阳。摩托车在半路抛锚，少年急得满头大汗。他笑着说：慢慢来，我等你。他等了他30年，从负债的穷小子等到身家上亿的大老板，从淡水夕阳下的那件蓝洋装等到户政事务所里的那张离婚协议书，从我等你等到不用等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把那张通知书整整齐齐折好，放进口袋里，然后拿出钥匙开了门。客厅的桌上，那本老旧的账本还摊开住，旁边的茶杯已经凉了。他坐下来，拿起钢笔，在30年账务今日皆清的下面又写了一行字：从今往后，账本只记自己的。笔尖划过纸面的声音，轻柔而笃定，像一个句点，也像一把钥匙，终于打开了一扇被反锁太久的门。隔天早上，李靖照常5点起床，去公园打太极拳。老榕树下，几个老邻居已经在那里了。阿静，今天气色不错哦，陈太太笑着说。是啊，有睡好。李靖微笑着点点头。他站定位，双手缓缓抬起，一招起势，平稳如山。就在这时，他的手击震了一下，他没有看，因为不重要了。那些过去的、纠缠的、沉重的，都留在昨天了。今天的阳光很好，树上的鸟叫得很好听，微风吹过来，带着青草的清香。李靖闭上眼睛，感受着身体里流动的气，轻柔的、自由的，终于只属于他自己的。